但我有点好奇，就是我听说你来到这里之前，因为一些言论压力很大，受到了很大的打击，是吗？嗯，就是我来的时候，就是有很多网络上面的评论会说，你。我就觉得，还是我不说了。他就是那个，压力该有多大？你想想。谢谢老师。网络评论会说你经历过一些那些事情，你凭什么来参加那么青春的节目。哇，我懂了。很多女生可能都会有类似的事情，但是我想说的是，所有的经历包括今天我在 F 班都是有他的道理。我只是想告诉大家不要理会，我活在这个网络发达的年代，可是 我一点都不活在评论里面。所以爱自己，做自己，勇敢地往前走。所以我们并不了解你到底经历了什么事情，不说 OK 好，但我觉得无所谓，每一个人都有自己的选择，你也不需要去回应那些言论，因为这是你的人生，是你自己在过。大家对他的质疑就是说他不符合女团的标准，那的确也有一些大众对于女团会有一种要求，甜美可爱，没有太多的社会经历，被塑造得很类似。可是谁说女生只有一种样子？我们女生可以千变万化的，所以这个是会让我会很想要去思考说，我们到底在这个青春有你第二季，我们到底要做出什么样的女团？我觉得一定要打破那个思维，然后让女团有一种进化。